什么是开光？开光了！一般寺院都有佛像开光法会，相当于世俗的剪彩仪式，宣布佛像落成，以示庆祝，并启发大众的虔诚之心。如果议论这尊佛像灵不灵，要开光才灵，则是不妥当的。真正说起来，并不是凡夫能为佛开光，而是佛为我们开光。众生都处于无明黑暗当中，佛用他的光明开启众生的智慧。正如三宝歌所唱，人天长夜，宇宙胆暗，谁起以光明，大悲大智大雄力，南无佛陀也。佛光普照，佛本身就是光明的存在，阿弥陀佛又称无量光佛，众生念佛时心向佛开，佛光来入，这是最亲切受用的念佛开心光。所以啊，借助开光仪式，不是我们为佛开光，而是佛为我们开光，为自己的心，为佛像或某个物品念佛，便是最直接最庄严的开光仪式啦。Namo Amida Phật.